今天我带着孩子们来地里薅花生了，咱等会儿回去给他煮成五香里，好不好？妈，这可节粮怪多了。是的，咱今儿先薅点回去尝尝，过2天咱把说的准备拿去卖的。那咱少薅的吧，要不然半年都少了。没事儿，你看这都是咱的，咱种的多。哦，妹妹哥给你剥个花生吧。妈，为啥爷跟那人说妹妹吓住了？估计还是上回村床上掉下来的原因。怪不得爷还我听见你跟那叫他呢。你看他今儿是不是都活泼的多了？是的。刚薅完花生，顺便来地里看看俺种的苞谷。这几天没见，苞谷瓣都结真大了。妈，俺把果真当甜干吃。现在不行，等到收苞谷的时候捡那种细的，是比较甜的。恁仨玩够了不？咱回家吧。好，来依依扔隔壁屋，你不要说我扔。妈，你看依依出来玩多开心。是的，咱以后都得经常多带着她出来玩玩。才不想回家了哩。走回家。你这买的啥呀？洗衣机呀！我今儿要给人卖西瓜，人家搞活动，这才500块钱。咦，恁便宜啊？不便宜我也不买的。你瞅咱这螺丝接多好。咦，这就是咱怪早的。要不明个我去卖花生吧，都不许批发西瓜了。可中，这咱自己地里种的，也能多挣点。是的。爸，我给你照顾中了。不用你，我这可轻着呢，我自己都能便宜。你起来吧。那你搁这收拾吧，我去给这花生摘摘煮上。好。这洗衣机看着可以呀。有点小了吧？你少放点衣裳就行了嘛。要不你去给它退了吧？只要是冬天的衣裳，顶多就能放1斤儿。真便宜的东西，要是退了都买不到了，知道吧？你凑合着用吧。你呀，真是太仔细了。不仔细咋过日子呀？我刚才去问了，这石花生卖5块钱一斤，那还怪贵的。明天早上我去地里薅花生，到时候恁俩帮恁妈妈摘啊。不行。我就喜欢搁这干活，这个有劲劲。不敢光干，还小着嘞。这个螺丝怕啥呀？是不是？依依今儿个又睡觉了不？没用。那你昨天晚上叫还是有用的啊。爸，依依，喊你。他喊我干啥了？不知道，他说你电话打不通。哦。妈，你喊我咋了？回去过来太阳能湿湿去，没有热水了。中啊，我去给李家交代一下去啊。给我干点活，还得跟他说了。俺还正吃着饭呢，我回去给他交代一下去。你先回去吧，我一会儿马上就到啊。恁先吃吧，我去给俺妈修太阳能去啊。你吃了再去呗。我先去吧，他那估计又是水沟给水管堵住了啊。俺这太阳能装的也有7、8年了吧，之前都容易坏。哎呦，没想到这又不中了。妈呀，妈！我刚才看的呀，是里边阀门坏了，要换新的。那你去换呗。我等会儿还有事嘞，你要么找人家来修吧，也花不了多少钱。我不快，你找人去修吧。哎呦，中，我你找人修，